哦哟哦哟，你为什么这个样子呢？又去参观别人的大别墅了，这串的变色了，我一个人也吃不了多少。Hello 小歪，哦呦 ，Hello 小严，哦 ，Hello， 于师傅要去工作啦。今天是5·1结束了，于师傅也去忙他的事情去了，你去吧。今天我自己 solo 带娃啊，先来挨一下骂。首先第一个，姐姐为什么还不更新？因为在忙那个去新疆的事情，要换车什么的，还有家里的一些事情。后知后觉得 YY 跟妍妍好像啊，不看体型差点分不出来，主要看颜色还有耳朵。妍妍的耳朵特别趴，然后 YY 的耳朵是半立的，然后妍妍现在颜色很深。于师傅那个针用完要再扎回去，有一些回收纸皮大爷当然会去翻，容易扎到手。OK， 但是那个针我们是多次利用的，不是用完一次就扔的。好的，收到，还可以。今天催更的人不是特别多，感谢大家。小猫排队，我看一下地是不是？是的，凌晨下过雨。猫咪先吃饭来，快来。好嘞。哦哟哦哟哦哟，不是关门了吗？这是如何做到的，坨坨？你们自己的粮撒了一地，为啥要开这些狗粮呢？朋友们，我已经没有收纳罐了。哦哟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们家所有的收纳罐都已经用完了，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。我们家只有一个这个盒子了，怎么办？怎么装得下这2包啊？这个坨坨真的是，待会抽真空吧。你为什么这个样子呢？我这喂食器也给你放啦，每天定点给你加1顿餐啊。我没招了，朋友们。最后一个汤了，坨坨，你为什么要这个样子啊？你可以告诉我吗？你这是拆着玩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就拆着玩？而且昨天是关着门的，他是怎么做到的？我真的很奇怪，我觉得。哎，关着门他是怎么进来的呀？你怎么进来的呀，坨坨？窗没关吗？窗是关的呀，那边那个门都没有开。关门之前发生的事儿？不可能吧？我昨天洗完碗，我走进来看了一圈，我才出去的。我调监控了，坨坨，申请调取监控。这些罐头全部都吃空了，我不打算买了，打算直接寄到新疆去，然后我们去新疆的路上就吃干粮，大把吃不完的干粮，哈哈哈哈！疯掉了，疯掉了，疯掉了！这边有最后一个鸡友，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些餐盒。这个坨坨怎么回事？好像有点少啊。他每天真的吃的很多，有时候胖胖吃不完的，他就会直接捡了吃。今天这个罐头85克都给他了，他就只是纯粹的喜欢拆袋子，他也没有掏开来吃，地上也是干净的，所以他就是纯纯的好玩，应该就是。这个处方罐头给墩墩，哦，气晕掉了，真的是会晕倒。零下油吃完了，给他们吃一下这个鱼油，自由的鱼油。猫咪们现在是早上吃一顿，就是吃的罐头嘛，然后下午2点钟喂食器会出一顿干粮给他们吃，而且胖胖墩墩兴趣不大，基本上都是让坨坨吃完的。
就是出3次粮，刚好就是60颗，它也能吃完。哇，吃点冻干吧，不然消耗太慢了。这包是那个胡吉的冻干，也是被他拆了，他就拆，他也不吃，就是每次他拆开的袋子旁边地上都是干净的，为什么呢？哦，这里还没收拾，稍等一下。坨坨，你这么浪费是真的非常不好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它已经湿上了。难道真的吃不够吗？胖胖真是你的，墩墩你的被坨坨偷吃了几口。坨坨，不是那里，干嘛又去抢人家的？不是，换过来。他那个有利尿通的。吃个冻干要跑那么远吗，胖胖？我放在这儿去遛个狗应该没事吧？我就把坨坨放在宠物房，我就很害怕。有点无聊是不是？走吧，我们上去玩。吃饱了应该不会再犯罪了吧？好，先出去玩一下。夹缝中生存，我们家门口现在又堆满了快递。我们这几天的直播会比较多，从明天开始连续播5天，赶在旅行前啊，把该播的专场都播了，非常之拥挤。现在广东巨多虫，朋友们，你们过来玩的，或者说带狗狗出去溜的，一定要把这种驱虫喷雾喷得够够的。这是李兜的。我们经常把那纸皮给那个阿姨，她每天路过就会帮我们扫一下院子。昨天晚上又落了那么多这个花，不要钻那里，走吧。好好的，妍妍，不要太着急。外面的地半干，还是有点湿，玩就玩吧。今天很乖哦，妍妍。哎，不可以。这落的什么花这么漂亮？鸡蛋花是不是？哇，好标准啊！非常标准的小花。这个给你，还有一半没收回去。哎，歪歪棒。前几天我们也没放他们出来玩，节假日我们这边来旅行的人特别多。尖尖，你的绳子没弄好，你稍等一会儿。真棒，妈妈给你弄好啊。哎，别动先。哎，好了。歪歪，你的也没弄好。哎呀，好了。大部分的路面还是干了的，昨天凌晨的时候雨也蛮大的。哦，妹妹尿尿了，尿了2滴。歪歪，那是鸟粑粑，有啥好闻的？你们不要走太前面。真棒，等等哥哥啊。哇，我们邻居的绣球花又开了。哎呀，真开心啊！哎呀，真开心哎。妍妍过来吧。好哥哥，好开心啊！小歪猪，你在等妈妈吗？尖尖呢？尖尖上来，上来！尖尖，哎，在小公园玩一会嘛。好哥哥，妍妍跳，哎，你看尖尖厉害。歪歪，过来 ，jump，厉害。灵活的小胖子，那草长得真好。妍妍小子突然出现，好走。他们每次都想从这个岔路口进去，我们还没进去过，走吧，去看一看里面有啥。嘿，小碎步，真可爱，走。给他吓了一跳。这里面有啥？妍妍你在干嘛？你刚都站起来了，我看到了。他对这个树很好奇耶，这棵树有什么？妍妍，前面照起来这棵树是杨梅耶，
好多果子啊！杨梅树结了好多果子，都掉了好多了。这也太多了吧！邻居，你吃得完吗？你吃不完我也可以帮忙的。那么大的，都比大拇指还要大。真羡慕哇！看得我口水都出来了。别看了，走吧。这边好像到头了，前面有个小广场。又去参观别人的大别墅了。出来，看归看啊，不可以有非分之想。妈妈住不起，走。这个植物是什么？有点像什么香茅之类的，像不像？哦，叶姐姐又跑到那头去了。你要干嘛？今天跑步贼可爱。这两边都是那种杨桃树，夏天的时候挂满枝头，可以自己摘来吃。这边住的人也蛮多的，那门口都做了印画，都好漂亮啊。这边又有一个小广场。简简，你又看上这栋啦？这栋确实好，它有一个停到里面的车库，比我们的好。要拉粑粑了吗？于师傅看到这种墙，肯定很想用他高压水枪来滋一下。干什么？这栋没人住的，也吓人呢。我们快走吧。这个要是掉那种花絮絮也是挺烦的。很多小鸟的叫声，这也是杨桃树。一点点太快了，那边是主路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走错了。往那边走要多走半小时，我不行了。尖尖往这边来，尖尖。我们今天就溜个半个小时就可以了，好不？1个小时我真走不动。我们这小区要溜一圈的话，微信步数都7、8千了。好像马上感觉又要下雨了。I'm happy。哎，癞蛤蟆，你别搞！走。小狗为什么会对癞蛤蟆感兴趣啊？刚刚有个癞蛤蟆干在地上，这些紫荆又开始复花了。是夏天开到秋天嘛，花期也太长了。该牵绳了啊！你们真的很乖哎。那个不乖的在哪里？那个不乖的过来。妍妍，过来。别走，别走，妍妍。妍妍，生气喽？不动，妍妍。哎，这个默契还不是很到位啊！又把我绊住了。呀，这什么姿势？好丢人。每次看到他们并排走，哈特软软，真可爱，真的非常非常可爱，太治愈了，我的小狗们。尖尖换位置了，好，走，别跟人家葫芦吵架了，真的是出来也吵，在家也吵。好，狗狗们，都把路清出来。你先来是不是啊，小尖？哦，那个小猫过来了耶！等一下啊，姐姐，我去看一下它。咪呀，哦，它真的生了，它肚子都没了，是不是啊？对吧？它生了宝宝啦。你宝宝在哪里？乳房特别大，但肚子很小，现在。我一会儿给你拿吃的啊，你等我一会儿哈。他就坐在我们家门口那个墩子上等着我。你再等一会儿啊。又尿到腿上了，这个妍妍真的是你，为什么这么没有准头的？为什么老尿到腿上啊？为什么啊？哦，坨坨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你们休息一会儿下啊，你们的饭还是热的。这个是尖尖的。哎，那这个粉色的碗是谁的？
妍妍用这个粉色吧。OK， 得晾凉一会儿先。这个碗是没用过的。这个是乳铁蛋白的，母猫吃应该会比较好一点。多拿点吧，人家饭都没得吃，坨坨还这个样子，一想到都很生气。你跟着我上来干啥？这不是你的，妍妍，这是给你的邻居小伙伴的。嗯，去哪了？Stand by， 你的月子餐来了，去哪了？你怎么还没出去啊？准备走了。你有没有看到那只猫？没有。它生完宝宝了，可能刚刚有车把它吓跑了。米娅，一会儿它自己吃吧，但我又怕下雨，咋整？哎，我真的是非常聪明。嘿，我对对有点爱上了螺蛳粉。吃这个，那就不用解冻了。马上就好啊！这次是真的是马上。一个三个。来点维 B， 这雨真的是太多了。这个可以给大家反馈了，我们家用着还是非常有效果的。我觉得现在是2只狗狗一起吃，一罐还没有吃完的状态。就是妍妍跟尖尖现在已经不流那种带颜色的眼泪了，眼周都是很干净的，只是那种已经红掉的毛发还没有白回来，每天就一勺。但是这个可能不太好买哦，我是找那个代理买的，这样子吧，清楚一点，你们可以发动你们的力量找一找，看能不能买到。它品牌是月朗小宠，然后名称就是这个。每天就是一勺，喂湿粮的时候比较好喂，喂干粮的时候容易呛到，因为它是那种粉末，而且不是太细腻的粉末哦。这是一个小小的需要注意的点。这个蔬菜是半塔金牌的十字花科小绿粉，就是羽衣甘蓝啊、西兰花，还有那个包子甘蓝。不要激动啊，撞倒了就谁都没得吃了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这碗有点重。这边有镜头干嘛，妍妍？托托，咱们培养一些别的兴趣爱好好不好？你想学什么，妈妈都能满足你，只要你说话，只要你不拆包装袋，好不好？吃完啦？好小伙儿，这位好小伙儿，你吃完了没有？吃完了吗？哦，不小心把我的兰花指露出来了。我去，哇！单手操作很困难，好小伙儿，胖小伙儿。等我拿啊。收工，你们要出去玩吗？来吧，
看看我们的院子，摘点菜，煮个螺蛳粉。我们这个油麦菜可以吃了吧？这油麦菜越来越争气了。那个空心菜前段时间被我们摘完了，辣椒怎么倒下来了？辣椒我们也吃了一顿咯，非常薄脆的那种辣椒。这也是小的摘剩下的。香菜感觉也可以吃了，去新疆之前，能不能成熟那么1、2串？哦，这串的变色了，这个就是懂事的成熟了啊。我们去新疆之前吃点小番茄吧，它现在还结了好多果，你知道吗？一串一串的，超多，打一下汁，长得真的是非常好，这些侧枝非常茂盛。妍妍，不要吵架了，葫芦，你们别吵了，行不行？哎呦，这个都越狱了，哇，它上面也好多花呀，这里有1串、2串，哇，油麦菜就不能剪了吧？非常新鲜，非常嫩哦，顺便给它们透透气，可以长得更高一点。现在确实是有点太密了。没想到吧，当时那个鬼样子，现在居然能长成这个样子 ，surprise！ 哦，我一个人也吃不了多少，摘那么一点吧，晚上跟于师傅再炒一顿吃。豆豉鲮鱼炒麦菜 ，biu！ 胖胖一会儿下雨带他们进来哈。哇，我们这里这2个瓜又长得好大了。小胖，看我种的菜，给你吃一口。螺蛳粉里面放油麦菜应该也是可以的吧？走，我知道天空要下雨。什么药都没打，能种成这样子，多少有点技术在吧？现在应该有将近12点了。排骨扒哟，排骨扒哟。今天吃的这个是李子柒的，我感觉比臭宝好吃一点，也有可能臭宝那天我没有放辣油。这个灯坏了吗？一闪一闪的。爽！8分钟，找小狗玩耍一下。小狗，你喝水了没有？你躺着这个干什么？刚刚跟你说完毛又变成这个样子啦。又尿腿上了是不是？又有奇怪的味道。讲究一点个人卫生啊。OK 了，哇哦！有点多吗？好像刚好。我刚刚没有搅拌，有点粘在一起了。心情好，放纵。可乐还是得加冰。辣油1整包，醋，醋放早了，得意忘形了，又得意忘形了。灯光灿烂，灯火辉煌。全部搞里头，搞里头，搞里头。这个坨坨又把这个给咬了，全是碎渣渣。无敌破坏王叶坨坨 ，OK。还是有点烫的这个锅饼。今天的1人食早餐，是我最喜欢的，刚刚好断生的蔬菜的状态。于师傅老是要吃烂菜，我有台丁西啦，我有羊河脑啦，我有脑西魂啦，灰身，自己一个人怎么那么爽的？干杯！
灯光灿烂，灯火火花。我们也会仔细权衡是否一口气做下去。总而言之，他们先看今天的果子。谁烦？哈哈哈哈。小油麦菜，非常美味。老干部们最缺乏的是什么？最重要的就是什么？一个是追捧，一个郭太太痛心疾首，不知道这比赛是哪个混蛋办的，还在比赛上加油助。今天的视频就这样潦草的结束了，我还有好多事情要干，朋友们，赶紧把视频剪出来给你们看啊！拜拜哟，妍妍，拜拜哟，微微，拜拜哟，尖尖，给你扔球球去吧，我要洗碗了，再见。